大家好，今天为大家介绍影片《雪之华》。《雪之华》是由中岛美嘉经典歌曲《雪花》改编的爱情电影，由桥本光二郎导演，由登坂广臣、中条彩未、高冈早纪、滨野千太主演。《雪之华》的上映日期是2019年2月1日。《雪之华》的别名有《雪之花》。歌曲《雪花》是中岛美嘉第10张单曲和代表作之一，2003年10月1日发行，距今年已经发表15周年。电影将以《雪花》歌词为基础，讲述以成功玻璃工艺家为目标的鲁莽青年美隐优辅和已经被宣告生存时日不多的女生平井美雪在有限时间内的爱情故事。登坂广臣将饰演男主人公优辅，他的双亲已经亡故，靠自己的双手养活了妹妹和弟弟。中条彩未饰演女主人公美雪，芬兰是自己的父母初次遇见的地方，她憧憬看到那里的极光。另外，高冈早纪饰演美雪的母亲李子，滨野千太饰演优辅打工咖啡店的老板岩永，田边诚一饰演美雪的主治医师若村。好了，本期视频就介绍到这里，喜欢请关注加转发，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哦。